被撞了的时候其实很痛，但后面因为这个痛让我能在场上更清醒一点。对，所以其实今年打完之后，可能就是等于是毕业的状态了嘛，就是毕业 UBA 了，跟 UBA 告别。对，就是今天就是最后一场。那有没有什么毕业感言可以跟我们分享？毕业感言，希望这些学妹可以就是继续完成，就是3点吧。对，然后就是不管在场上自己表现如何，我觉得就是不断问自己说自己尽力了没有，我觉得很重要。像林蝶，就是我觉得他今天也很积极的在抢篮板，就是不管他是打3号还是以前是4号嘛，所以我觉得他今天也是很积极的在篮下做卡位的动作。然后还有我们的 Jack， 就是其实只要知道他在篮下，其实我在3号外线是很敢出手，因为我知道就算我不进，他还是能在下面帮我抢篮板，拿下那2分。Jack 来这边，我必须要刚讲我要讲一下这个不是因为我们要赢他把他找来的，这个他是来这边是要就读的，我们硕士班1年级，他如果是公共关系及广告学系，这个他来这边2年是要学中文学专业，因为他在这个未来他是要到厦门 SM 集团去任职的，所以他是来这边求学兼打球。在这边要说明一下。我对我们的外籍来到这边，绝对不是说因为我们要赢，然后就把他找来，然后就赢得胜利，那所以我必须讲，就是说对于外籍这个部分，我们的那个教育状况是这样子，他只打2年。我觉得这个开放外籍生的部分，我觉得重点不是应该是由我们学校来决定这件事情，应该是由政策方面来决定这些政策。对，那今天要不要开放这个部分？应该是要由政策来决定你们要不要开放外籍生来打，就像足球联赛是一样的，为何在甲2、甲3你们会限制这些外籍生来比赛？对，那甲1更不可能出现这个状况，原因为什么？曾经在甲2部分出现上场11位球员里面有5位是外籍生，所以限制了这一个部分。可是我觉得这应该看大专他们对于大学生的一些篮球运动的推展。他们是想要什么样子的政策方向去推动？那外籍生本来在我们台湾进来就有他的就教权，短期学生他就没有办法来参与我们的联赛。可是就于1年以上的部分是没有受到限制的。那这一个部分，我们对于大学生的运动，我们要不要限制大学生那个外籍生来参加我们的大学的联赛？这要看我们学院的政策的部分。那我觉得，如果是采正面的部分正常管道进来的话，我觉得这是很欢迎。可是我觉得如果有一点刻意的话，让整个台湾的篮球大专的学生运动的部分有一点曲扭，我觉得为了胜利不择端，就是可能没有想到一些，只是为求胜利，没有想到一些后来整个篮球运动发展的一个曲扭了吧？那我想这样子可能不是我们原先想要推动的一个大学篮球，因为我觉得大学篮球它本来就是一个学生运动，他们也是学生运动员，对，所以他们不是一直在打球，打球不是他们的职业，他们的职业应该是学生，他们附带的部分只是当了学校的校队这样子的一个身份，所以他们2边都要负起这些学业跟球技的部分都必须要付出，这是他们学生运动员本来的。所以我在师大这个部分，我们希望学生不要为了打球而放弃他的学业，因为我给学生他们一个观念：当你篮球的舞台不见的时候，那篮球员你还剩下什么？这是我们必须要去思考的问题。他的其他能力有没有被发展？那我相信你们对于球技非常棒的球员，他应该是非常顶尖聪明的球员，所以他其他的能力应该也非常的好。所以我们在学生这个部分，看我们的政策要推动什么，然后决定我们下面的学校要怎么样从这个政策里面去执行。对，就像一个政府的政策，它决定我们下面的部分要怎么去执行是一样的。谢谢。